何杰弄对不友善评论，我对所说的话负法律责任。何杰清空了自己的社交账号，并发文趁清零之后的第一篇，想留给爱着我的你们。但有网友评论道，你做人不行啊，也许是个好妈妈，但不是个好妻子。何杰直接回怼，什么叫做人不行，我最后说一次，我对得起上一段婚姻，也从未插足任何孕期的家庭，我对所说的话负法律责任。